今年这台Sub-Zero 的Sub-Zero 的冷藏柜出问题了，就是不制冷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打开下面。先把这里的那个灰尘有没有吸尘器？把它吸一下。吸尘器，把这个先吸一下，那样太那个了。这个吸尘器咋回事？好像可以吧？我们先启动试一下，看看它的运行状况如何。先把它吸干净。下面的那个找点抹布擦一下。对。装上。没事了，就直接那个用那个搞点那个厨房纸把它吸一下，清洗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打开电源看看啊。哦，这也是冷藏冷冻柜嘞。对。冷冻冷藏都不行吗？不是冷藏可以，打开有冷藏。冷藏可以，冷冻不行，对吧？对。冷冻就是它启动有。我知道了，行，知道了。现在把它那个电源关掉，把门打开，电源关掉。电源关掉哦，用这个关掉了。这现在，现在我们要把这个启动器给它换掉。因为是冷冻时不能，冷冻时不能的话，就是这个的问题。就是这个压缩机的启动问题，我们先把这个换掉，给它试试看。先把启动器取下来，把这个启动器取掉了，然后换了一个万能启动器上去，看看它启动不启动啊。打开。没问题。这是启动器的事儿。对。我中间有2个月时间，也没关机，也没关，就是温度调的比较高一点。OK。是不是这个原因啊？它一直没启动。不是，主要可能是一直没做过保养。没做过，对。
对，这里那个灰尘把它蒙的，它那个负荷太大了，可能压缩机一直在运转，这样就对它产生了伤害了。没做过保养。对，这个是很主要的，所以我们现在测试这个是没问题的了。对，压缩机运行的很好。这个机子一般压缩机非常好。这压缩机，这个冰箱用了有11、12年了。30年没问题。这机子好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把下面盖板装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装上，基本上就 OK 了。下面板子装好了，我们把这个拿出来。慢点，把下面抽屉装上。对，搁在上面。等会儿，那边也是，对。往后拿，再拿，拿上面有个孔。拿到底。还没到底。好，这就可以了。这行了。这就可以了。现在要等一等，看它的制冷情况如何，让它慢慢的下降，这要几个小时才行呢。对，慢慢。起码要4、5个小时。对。可以先观察一下它下降的速率。一共多少？好，这台冰箱我们就给它修好了。现在它温度在下降然后要几个小时，慢慢的。